这个是中国新闻周刊报道啊，报道的内容呢，说是，实际上，胡鑫宇案的这个监控，海康威视，只是在现场啊，看了6台设备啊，我们看他们原本的报道内容哈，海康威视方面表示，海康威视不是鉴定机构，不提供鉴定结论。公司技术人员根据委托方的要求，对设备的物理状态和日志进行了查看、记录及反馈，未涉及6台设备的监控范围、视频内容及其完整性方面的评价。啊，他们也没有权利做这方面的评价，所以他们就回应一句话，就回应视频是否被删减，他们没有做这方面的鉴定。还不要说结论了，他连做都没做。那么这个报道他要指什么呢？他要指最早的时候，警方有一个这个是这个中国新闻周刊，中国顶猴的顶猴啊，现在都站到这个胡鑫宇妈妈这一方啊，算是有良心这些人。这是他的全篇报道。报道的结论就是，胡鑫宇案所涉及的闭路电视的生产厂商，并没有给做出视频是否删减的鉴定，因此那个说他们，警方说他们说的那个视频是完整的，无从谈起，根本他们人做都没做，看这是最早报道的，警方回应。说质疑视频被删减了，通过监控的设备生产厂商海康威视技术人员鉴定表明视频未删减，这个是说谎。这句话，警方为什么说谎？那现在是个问题。这个帖子呢，其实是罗翔老师的小号发出来的，是吧？而这个胡鑫宇案失踪的时间是2022年10月14日，直到了11月23日，也就是过去了1个月近10天了。才把这个才视频这个事儿才想起来搞一搞，早晚了8辈子了，好吧？应该事发当天，你不就要调这个东西吗？就要保全证据吗？怎么要过40天才要搞这个东西啊？结论是，海康威视方面未做出过视频是否被删减的鉴定结论。这个案件不管传多么凶传得多么厉害那个都没有找出一个所谓的确凿的硬伤，这次可是个硬伤人家没有给做这个鉴定结论，你们警方为什么说人家做了鉴定结论了？再说人自己说的，我们也没有资格、没有权利做那个鉴定对吧？你们在干什么？这个警方在干什么？他们到底站在哪一方？他们到底想干什么？评论的很激烈，评论的比我说的激烈多了，完了。有人说这个不是一个普通的事件，不是一个家庭的事件，这是全国人民的事件。就像胡鑫宇的妈妈说的，送孩子读书，哪想到是去送了命啊！